我们是 TFING， 恰好是春天，我在海南春晚等你。唯一的不同可能就是有一位成员不在现场。硕哥，我知道你在看呢。谢谢啊。红烧肉、蒸猪蹄儿、爸爸炒的土豆丝、糖醋丸子、砂糖橘、年夜饭，不是就是饭后的一些甜品，就是水果嘛，鞭炮、手机、枕头、春联、砂糖橘，钓到一条1米以上的大鱼，养一只金渐层，天天开心吧。在过年的时候吃砂糖橘。我愿望就是电视机前你们的愿望全都能实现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